有民国19年，我们老师师母有夫妇之命，普渡三草。这个话大家全没听说过。30年的光景，普遍全世界各国。自古以来，你考着，各国的宗教全是由外国来我们中国。这次由我们中国发展世界各国，由现在这个什么呢？大道发展到各国。所以我们求道的道亲大部分全都平平淡淡。我们道的宗旨是提倡我们中国旧有的文化道德，不是随着潮流往下走，万化人心。前讲的是正心修身，人人正心修身，世界各国不都全好了？所以我们得体贴老天的意思。顶到现在，大道已经普遍各国，各位前人慢慢就归天了。老活和老师有这个训语，我们是神道社教嘛，所以达到最末后了。希望大家精益求精，修自个儿的内德。外表这好看是假的，我们全有愿呐，好好了自个儿的愿，修自个儿的内德。这活老师说的。最末后了，老天要淘汰了，能够办赶快，不能办怎么样？守住你自个儿的愿了。我们求道前全有愿，大家可别都忘掉了啊！还得要努力，好，还要更好，还要保守我们现在这个情形，这是第二点。谢谢大家啊！